大家好，我是一名有着10年经验的中医育儿师，同时也是一名2个孩子的妈妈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会坚持每日给大家分享关于育儿疾病类知识的调理方，以及各种带娃存在的误区。要是有什么不懂的，都可以问的啊。最近一个奶奶带着她孙子来我这看病，说自家孙子咳个不停，自己在药店买了药还是没好。就在他奶奶说他症状的时候，这孩子坐在那就咳个没停，给孩子开了一个食疗方，让他奶奶带回家做给他吃。这2天感冒咳嗽的宝宝也越来越多，最近总是有很多宝妈来问我宝宝咳嗽怎么调理。我非常能理解宝妈们焦急的心情，在分析了宝宝的症状后，也给了对应的方子。前几天听一个宝妈反映，她回家做给宝宝吃了后，宝宝没过2天就没怎么咳了，食欲都变好了。有跟我家宝一样情况的宝宝可以试下窝，口感也不错，小朋友应该不会排斥我。白糖蒸鸡蛋的做法：步骤1，先将1个鸡蛋磕在碗里，不要搅动。2，在鸡蛋上面均匀撒上1层白砂糖。3，把撒上白糖的鸡蛋放入锅中蒸熟。4，蒸熟后的鸡蛋呈现的就是这模样，趁热吃掉。吃完后马上刷牙，然后上床睡觉。只要是感冒引起的咳嗽，同时伴有喉咙痛、鼻子干、嗓子干，或是有黄痰的，都可以吃白糖蒸鸡蛋。如果是感冒后感觉全身发冷，每天都冷，鼻子流清清的鼻涕，后背发寒，那就改用红糖蒸鸡蛋。刘姐做育儿10多年，家里2个孩子平时的疾病护理也都是这些食疗法子，常见的疾病1个小方也能调理好，最重要的是不伤害咱宝宝的身子。这些年，刘姐也是收集了不少这样的方子，差不多100来克了，部分食疗方。现在孩子睡觉打呼噜、踢被子小动作不断，早上起来口臭严重，总是反反复复拉肚子、咳嗽，而且咳嗽总是有痰，拉的粑粑是绿色的，总是不爱吃饭、挑食等等，都是可以护理的。方法都很简单，不怎么需要动脑子就能看懂的方法，而且材料也都是我们生活中常见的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